南下高雄美农出席黄蝶祭，乡亲高举力挺蔡英文标语，蔡英文也当场投桃报李。这20个年头来，我相信美农水库的议题已经不再是一个议题了。蔡英文此话一出，让在地反美农水库的乡亲欢呼，并且承诺支持。而当场还有个漏网镜头，就是原本蔡英文穿了双鸡皮鞋南下，但没想到美农大雨过后满地泥泞，陪同的民进党立委邱毅莹立刻张罗来自己的高级雨鞋，让蔡英文换穿。而同时间，立法院长王金平也回到高雄，一度传出他将有重大宣布，但王金平再三澄清，只是帮忙协调高雄市旗山与冈山两席立委提名。对于要不要担任洪秀柱竞选主委，又或者外传国民党可能再修党章，让他继续留在立法院，王金平都三缄其口。我任何问题都还没去想，什么有这么多的消息出来，就是别人讲的不要算数哈，我讲的为准。我老早说国民党团结，国民党团结嘛，那一天应该是很顺利的会通过提名嘛，应该是这样子。至于19号全代会会不会出席，王金平也语带保留，只说还没有接到邀请。在团结口号下，话不说死，仍然还有想象空间。记者综合报道。